大家好，今天想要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题目呢，那就是如何提升男人在家中的地位。我必须跟你们承认，我觉得我在家里只是一个佣人，在外面我就听到人家说啊，教授早，你好。我老婆很讨厌我一直叫我这些教授，可是不然呢，我在家里完全没有身份，一旦回到家就是 Justin， 你有没有收鞋子 ？Justin， 你有没有喂狗？Justin， 你有没有 cure 赛？奇怪呢，我还不是很辛苦呢。但是台湾的男人，全球的男人，别担心，因为我已经可以有答案，很简单哦，可是又很精彩了。你要去医院最起码4次，这是我个人的经验，可是非常的值得。其实去医院8次也没有关系啊。布丁，你的意见很多，你要不要下去好了啊？各位不好意思，因为布丁觉得被我抱也很烦，所以我想跟你们分享怎么样的去拿回来你的尊严，以我的专业的经验，而且说实在，我经验实在太多了，丢了我的面子，那就干脆想个办法，也帮助各位。这个也有可能会提高台湾的生育率，毕竟我们现在都知道生的小孩子太少了。拜托你们多去，我不用再多说，你们大概应该知道我是想要表达什么。OK， 所以这个故事很简单嘛，就是大概1个月以前，有一个星期六，我们就在家里听到一个很奇怪的鬼叫的声音，然后我太太就看着跟我说 Justin， 那好像是狗在鬼叫。那我那天很累啊，我说对啊，是啊。他说可是他听起来是很糟糕了。对啊，那怎么办呢？他就看着我一眼，我就知道如果我们要去找这个狗，那个晚上绝对不会好过日子，绝对不会去睡觉。所以我们晚上是1点半就出门了，我们找了到2点半早上都没有找到狗。后来呢，我们就找了一个房子，我们以为这个狗是在这个房子里面，因为那个声音是从那边，可是我们看不出来，而且那个房子是破烂的，没有人在里面，除了狗以外，有一点鬼屋型的。那就变成我的太太就打电话给警察跟动保局，他们大概是早上3点 AM 的时候过来，他们说不好意思，他们也不能就是侵入到房子里面，因为没有屋主的同意。所以那个早上我们就早上7点去找里长，我们问里长说，这个房子到底是谁的？后来呢，他带我们去找那些屋主，人不错。那屋主说，应该不是他的狗会鬼叫这样，那我们就请他去检查，然后就给他们我的电话号码。后来呢，这个故事就是蛮简单的，刚好那一天我的老婆是要第一天去帮助流浪狗，就是做我们所讲的 TNR Trap and Release， 那就是他们会去抓流浪狗，给他们结扎，然后放回去，这是他第一天要去做这个工作。我好不容易想说我可以休息在家里，他出门了大概9点半10点的时候，我就收到一个电话 Justin， 屋子打过来说不是他的狗，可是他找到了狗。我说然后呢？他说狗在他们家的外面掉到一个很深的井里面。那你要我干嘛？他就说那你可不可以去看？你说我要说什么？我不要吗？ OK， 那我就拿着一把刀，不知道为什么拿刀，但是其实有用，还有一个毛毯，赶快冲下去。刚好我到那边的时候，那个阿伯跟他的儿子也都拿一个绳子，他们说你来看。 OK， 那我们就去后面，那个后面就真的是像爬山一样了，好像就是真的是野外求生，都不知道会遇到什么东西在后面，蛇是一定是有嘛。我们爬山去，而且没有想到只有在家后面是会没有人敢进去的一个森林，所以我们爬进去，然后他就带我去，真的里面有个很深的井，看下去狗狗在井里面，它应该在那边已经大概30钟头左右，他就是把它脚跨出去边边，然后一直在那边鬼叫，他一直看我们。我的天啊，看了就心觉得快衰了，就觉得很可怜，因为那些阿伯们他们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多力气，我们一直想办法把绳子伸进去呢，然后要把狗狗捞起来拿出来，但是拉一次它又掉下去，第二次我们把那个绳子放下去，狗狗还把绳子咬住，用它嘴巴，我们就觉得很聪明，要开始把它拉上来了，可是它又没力掉下去了。之后呢，我就跟他们说不行了，狗狗快要不行了。我说唯一一个办法，你们就是要把我头往下，然后你们就抓住我的脚，把我的身体伸进去，我想个办法把那个绳子捞着它的脖子，然后想办法把它拉出来。我们大概试了20分钟，我觉得我自己也快呼吸不过来，因为那个一直压着我，我就一直伸进去，到最后把绳子弄到它的脖子，我用一个手把它拉起来，然后叫他们赶快把我拉回来，然后把狗救出来。结果呢，我救了他的命，他给我的礼物是什么？他一出来，他因为吓死了，他往后跳
又差一点跳到井里面，所以赶快抓它的脖子，它就咬了我的手一口。可是那时候我就是担心狗狗会掉进去井里面，所以我们赶快把它拖出，然后狗狗就掉在地上，脚都揪起来，然后不动，然后我去要摸它，反正它是被吓死了。所以好不容易过了大概20分钟，我们想个办法把那个绳子从它脖子放开了，然后那只狗它一旦放开了，它就跑走了，所以我相信它应该是没事。但是因为我被咬到的关系，我就想说，那我一定要去处理这个问题，所以就去医院，我去打一个破伤风，想说没事。回到家了，我跟我妈讲这件事情，她说那狂犬病呢？狂犬病有没有打啊？没有打狂犬病。又会去医院说是不是需要打狂犬病？医生说不需要，就是很久没有发生狂犬病在狗。可是后来又回去的时候，我妈就跟我说，那万一你是例外呢？万一你是第一个例子，所以又跑去，然后他们跟我说可以打，但是可能要付2万块，然后要打好几次。我就说没有关系，所以后来我去另外一个医院，那个医生跟我说可以打，而且呢，台湾的优势健保的关系，其实根本不用2万块，一次打就是600块，总共是打了1个月。所以呢，重点是这样子，那个晚上我太太回来，我故意的还是穿着我衣服很脏然后流血的给她看。她回到家了，她知道是这件事情，她的眼神就是看着我好像我是英雄本色，她看着我好像我是救世主。那我本来一直以为我是啊，但是现在就是有证据。因为你想，各位男人还有各位女人，如果你的男人是愿意跳进去一个井为了救一只狗，那你觉得他为了你敢做什么？从那时候，只要我太太回到家了跟我说 Justin 你的鞋子，我就会跟他说，可是老婆，我是那个人跳到井里面，你知道吗？他就点点了，他就看着我好像看钢铁人一样。然后从那时候呢，我觉得不管怎么样，我只要拿出来这一句话，就一切都解决了。但是必须承认最近好像又没有效，所以有可能我还需要跳到井里面吗？希望不是。因为这一次救狗的实践提升了我在家里的地位，但真的好像只能维持1个月，所以我太太最近又开始教我做家事，就觉得不太合理。我已经帮她买了一个烘干衣，就是不用晒衣的那个 LG， 那个很棒。以现在的那个情况，我应该说是帮了我自己买了。你知道现在你跟你的老婆说，我是帮你买吸尘器什么的，他们会说你什么的，你帮我买，我们不是一起做家事吗？我觉得现在真的当一个男人很辛苦我下辈子想要当女人。谢谢各位，请记得跟你的朋友分享，很不容易有一个专家像我这样子分享实际的例子而且尽可能不要被狗咬到，为了让你的女人觉得你是一个英雄。下次见。还有因为最近天气冷，如果你们遇到流浪狗你的心觉得它可怜，那我可以建议你们给它一个被子或是不要把它赶走，这样是最理想。然后我会在下面点一个 link， 如果你们对救狗或是帮助狗的一个活动有兴趣，我的老婆说他们还不错。谢谢大家，下次见。